前晚安，因为午后学习导读。那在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成静音，感恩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我因浮云空去来，单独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而彼业，若将妄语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以中原，梦里明明有有趣，绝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曾尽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可惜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绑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僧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否所应，该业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通不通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回正乃知难可测。尽理看行现不难，水中多月生年得。常独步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槃路。妙古神清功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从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不价真。不价真，众无尽，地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体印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花精进？从他放，任他飞。把火烧天不自提，我闻恰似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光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轻，何表无生此忍力？东一空，说一空，定会圆明无至空。非但我今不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桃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语莫动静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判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己为生，己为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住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难若，曾迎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僧家，迅疾安居时潇洒。追机料不施功，一切有为不同。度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箭射虚空。势力尽，
见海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生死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看得本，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劫此不易都，自利利他终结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雾露云霞底上衣。强龙波，铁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我是彪形虚是迟，来保障清踪迹。不求真，乱妄了知恶法空无相，有相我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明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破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浊空并亦然，才如睥睨而投火。守望心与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空悉金刚验。非当空衰外道心，早曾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拔故，故此云溪打甘露。龙象酷怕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北宁更无杂，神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领觉何交涉？何悔何赞？已若虚空悟雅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知之不可见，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猛得。莫使说，说时默，大师门开无庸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如早曾经多劫修，我是此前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智朝夕视。第一家舍数传灯，28代西天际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点自同。心是根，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欲胜远兮邪见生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将在身，不须认度更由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放如来正轮。真坛林无杂树，欲觅深层狮子住。静静林间我自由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肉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眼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
圆顿教没人情，有一绝只须争。五世三生成人卧，修行恐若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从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曾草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逢来蹭蹬觉虚行，多年往过风尘客。讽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愚痴一小癌，公权纸上生实解。直指为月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命运依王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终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声，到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不谓说，身兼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题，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银沙，玻璃荧光灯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思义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自是供养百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一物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面湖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驾真容慢进步，谁见螳螂能拒撤？大象不游于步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放苍苍，未了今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莲花应正三圣，坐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黄桃心，天真收人挂圣号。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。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东华府。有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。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。委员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。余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不堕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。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之心常持念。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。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贤人不说话。劳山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。道士灵童查得清，
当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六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云将，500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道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方为帅首，入清初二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皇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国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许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，弟子杨玄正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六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纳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，还有阿正哥哥刚后群附送。那后群今天学习导读完毕，晚安。晚安，你要学的前贤了，晚安。感恩老师晚安。晚安哦，前贤们晚安了，感恩了。徐讲师晚安了。姐妈妈拜拜。徐讲师晚安了。前贤们晚安了，江组长晚安了，所有前贤晚安了。
同学们晚安，国荣前贤晚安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